共军军机亲门踏户，这回直接飞进我国南方 ADIZ 防空识别区，还大声回呛空军战管。请立即右转航向洞9洞飞离。这里是中国空军的训练。真的好大口气！这是27号共军大阵仗，4小时内出动3批次战机远海航训。 直接在我国 ADIZ 周边不断穿梭挑衅，这时我方 IDF 以及 F-16战机在空中训练，立刻半飞示警。战管人员9次广播警告，要求共机飞离，却被当耳边风，直接回呛执行训练中，行径相当嚣张，仿佛把别人家空域当成自家后院，更让地面上监听人员担心双方在空中爆发冲突。在这之前2、3天，有朋友在俄罗斯那边他就常常都有听到，都是远近的那个战机在上空飞来飞去。这是今年共军第3度逼近我国空域，两会后，解放军军事行动越来越夸张，也看得出中共对台动武的企图从未减弱。3立新闻黄大丰、陈彦豪台北报道。